刚刚打过手，走回家前给屋里盖了房子，盖好了，把他不用他了，把他给弄死了。李某春与妻子吴某丽共同经营面馆，两人因吴某丽在网络上的不当交友行为产生矛盾。这一次，李某春醉酒后，先是用钢尺、皮带等工具对吴某丽实施殴打，随后做出了致命的攻击行为，向吴某丽浇灌面汤，并将她拖入汤锅。根据法医鉴定，吴某丽的死因是呼吸道吸入面汤导致的窒息死亡。最终，李某春被判处死刑，缓期2年执行。